环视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是我徐薇老师，要来学客家话喽。我们来问路好不好？请问到火车站怎么走呢？请问去茶头用班行。请问就是请问，请问去茶头，去就是去啊，茶头车的头，茶头就是客家话的火车站。用班行怎么走呢？请问去茶头用班行。哦，你过了这个红绿灯之后，再走500公尺就可以了。到抢红灯後，go行500公尺左右。到抢红灯後，到就是到了，抢红灯就是青红灯，就是红绿灯，抢红灯後就是后面。你到了红绿灯之后呢 ，go 行再走500公尺，500公尺，500公尺。左右就是左右，就到了。哎呦，还是有点复杂画个图给我吧。你做的发中路线图不爱吗？你做的就是你做得吗？就是你可以这样做吗？画就是画画的画，画中就是画一张。你做的画中路线图就是路线图，路线图不爱吗？这样会了吗？我们看今天请谁来示范演出哦。请问去车头用会行？冇意耶，高亮在抢风灯，在500公尺就到诶。画路线图本爱好冇？冇问题啊，画路线图本。谢谢。OK， 好玩吧？学任何语言呢，其实就要像我们的来宾一样，不要害臊哦，拼命给他讲出来就对咯。拜拜。